我们继续看着这个解释哈。其实这部《圆觉经》啊，经文本身不长。假如各位自己有空哦，就把它当成在诵普门品这样。可能对经文会熟悉的比较快，那在讲解的时候也比较容易能够进入到状况。那这部《圆觉经》呢，原则上是佛陀在定中说法，很多的佛学名相哦，都比较我们平常还比较少听到看到的哈。但名相不是我们要去所谓的这个诠释的一个重点，名相我会以所知道的话来跟各位做说明，但重点不是要我们去背名相。重点是我们是否能够在这一部经当中去体会到修行能够真正的有下功夫的力量。就刚刚谈到的这个所谓的离妄正真为用，假如离妄正真的功夫啊，我们一直没有办法达到，那代表我们本身的这个福报资粮还不足，要多修福报，就符合了祖师们的一句话，未成佛道要先怎么样，迷信不得爱心功德神。那善缘是哪里？善缘不是只是跟人家讲好话之类的善缘，它不过只是善缘当中的最低下层的。所谓的善缘就是我们的善念的发心，菩提心，未成佛道啊。当广结善缘就是广发菩提心啊，菩提心才是真的善缘。假如我们的善只不过是停留在善恶分别的对立的善，我的善是因为别人做不好我表现我比较好，那你的这个好是跟别人对法之后的人家捧个龙边龙派还叫几个卡不暖，那嘛是暖啊，挺有意思不？我们要的不是这样的，这个善缘不是善恶对立之中所展现出的那个善，而这个善有它的绝对义。什么叫做绝对义？就是真实义，最没有毒素的，不毒素的，是纯善的，就是菩提心。菩提心就是愿众生能够离苦得乐，此心没有跟人比较对价对价的那种利害关系，它就是一种纯善的力量。我这样袂歹啦，因为你看伊个做无比我较好，我比伊较高。你这个高，你这个好像比较好，不过是把那一个你所不喜欢的人比下去的那样的一个力量是错的，这种心不真诚。同理可证，此心要证成无上正等正觉是不可能的。我们要学习像佛陀这样，纵然提婆达多，纵然阿舍四王三番两次的破坏他，他在内心深处从来不曾把他们当过敌人，还把他们当成善知识，还当成老师在供养，那才叫真正的离妄正真啊。假如我内心当中有提摩达多曾经无数次的伤害我，死就是不爱该喝的地方啦。你看人众生来开玩闹，有谁在你就不要找我了。你会因为这样的一个观念成不了佛耶，听懂意思吗？可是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啊，过卡紧啊，走卡难，为什么会难？为什么我们在实际操作上为什么感觉到困难？困难就困难在于你放不下身段，你放不下你内心的那份执着，就是受触受爱，受之后的爱取有触这个接触。比如说你伤害过我，触说我知道我受苦了，爱这个爱呢，不是这个喜欢跟不喜欢，这个爱呢
跟恨是一样的意思。你既然伤害过我，我跟你没完没了的爱，取就这个念头怎么样，还不断的延续到未来际，就有老死，讲是解脱了。所以，当我们要放下这份的执着心，触受爱，这受爱当中就要把它断掉，受爱当下就要把它断掉。如何断掉？离妄真正，真功夫。啊，不会去烦恼呢。有些人会觉得我善恶分明啊，善恶分明还是世间法。我们要在善恶分明之上很清楚的，无恶无别，善也好，恶也好，世间法分别别相上，别相上有善恶，总相上平等无分别。就像提婆达多，我们觉得提婆达多是这么坏的人，佛为什么还要原谅他，还把他当成老师在供养？假如从我们内心分别，哎，对啊，不关系，你搞到胸怀搞到这堆，结果哪知道原来他是发愿要来成就佛的呀。那我们在我们自己的内心深处，我们是否有不断的把我们这妄想心把它拿掉？什么叫妄想心？所谓的妄想，简单而说，简单而言，此妄想就是我们的分别。小孩子也会分别啊，爸爸妈妈比较疼谁，我见到我就有问题了哈。那两个医生，爸爸妈妈老较疼小妹，哦，那对我拍到要死，真的吗？我相信做父母亲的都会认得，我儿子都一样，见我拢总疼，那也有分别心。可是孩子在孩子身上会感受到，有啊，有分别啦、啊。伊就食两碗饭，有啥物我就养食一碗尔，会计较无？到尾坎坷以上，拢总坎坷，这就是苦。那我们要如何的在这样的一个条件之下，能够超越？就是要离我们的分别心，离妄真正，把这个分别妄想，往攀上拿掉。好，我们再来看。从离妄正真、哦、然后呢以这个所谓的呢一乘的种种的这个所谓一乘就是一佛乘唯一观念唯一之见是为成佛而来的、哦、别无选择、哦、一乘圆顿这才是我们所要的教相一乘圆顿就是佛为成佛而来的我们要受戒受菩萨戒也好都会问啊戒和尚会问啊如是菩萨佛、哦、都说大菩萨一受完戒只是拿个戒你说我是大菩萨境界来了一定到了台阶你那个戒也不过只是个虚妄相我曾经接过有一位打电话，当时我们要传三堂大戒，他打电话说：“哎，法师啊，那你们搞久没拜哈、哦，还好啦。”哎，就开始哦，看作这大人露出来说：“我都很熟。”哎，然、哦、好，那祝福你，你福报大，认识这么多的诸三长老。重点他要说了、啊，他就说：“我很忙。”都不断的到国内外弘法，那我想受戒，我想跟你沟通一下。我说什么事？我把我的这个资料全部寄过去，三堂大戒正受的时候有三次正受，我再出现就好了。其他时间让我去弘法利生，好不好？你要发菩提心啊，你要成就我，你的工作一点啊，要我成就他，要我包容他，让他弘法利生，只要。初坛、二坛、三坛的正受的时间，他来就好。你说好不好？我老公，
你要我成就你，可是你坏了传戒的规矩，此罪业谁要来担待啊？你要我慈悲你，可是你要我坏了这么多人的规矩，那所有人都三天，第一初坛来，二坛三坛，你可以来，所有人都可以来，那此机会就不用办了啊。既是平等，何来特特权？是既是平等，何来的？你认识了谁，又能够改变了什么？哪里？我满把这条毛以后，至少我看过他的法相长得怎么样？佛陀啊，你最慈悲，你那都八卦高进跟你流通，你东西的搞这几个该团得好啊，你想住毕业外环绕这方一起带走可以吗？不行啊。所以你看，有时候我们就常常在这个妄想当中啊，去找一个平衡点。我的妄想应该可以被实证的。时常有些人就跟我开玩笑说：“师父啊，你搞我功德托归何？我来给我开来供用你，我来摘我给你下得了，我带你供用。”听懂意思吗？这就妄念嘛。可是我们有时候当然这是玩笑话了啊、哦。我也知道对方是在开玩笑，但这个我们常常就是在妄想当中去找出一个。妄想成真了，不是美梦成真了。妄想如何成真？以前有一个公案啊，在法聚经里面的一个公案，譬喻经啊，有位国王的公主，这个公主有一天呢，到后花园的水池，在水池花园去绕，她看到那个水泡，那水冲的时候，有这个水泡很漂亮。这样就像水晶这样很漂亮亮晶晶的，哇，这个公主呢就很高兴的跑去找国王，说国王啊，你是天底下最有权力的人，对啊，那公主就跟爸爸就跟国王说，我们的后花园的水池的水泡很漂亮，你找人把它呢串成一个像我们这个念珠这样，我要挂在身上。他为难了这个国王，这个公主就怎么样？反正就脾气一来就闹了。你是国王，你有办法，不然你当什么国王？你既然是国王，你要有办法把那个水泡串成一个念珠，让我挂在项链，像项链一样挂在身上，我就是要挂着它。啊，这个国王呢就很纳闷啊，因为他太疼爱这个公主了，就因为这件事情召集了五路百官。这个五路百官当中呢，请他们各地方派出这个工匠，想尽办法要先把那个水泡啊、水珠啊串联起来，像一个项链这样。这工人大家都弄说这是不可怜的代志啊！那其中有一个工人呢，有一个工匠，就挺身而出了，就说：“国王，我有功夫，可以把这个水泡、水珠呢串联起来，像一个项链。但是你也先完成我的要求。”我说：“你说，你先请公主把水泡找出来，我再来串。”哎，让他把问题丢回去嘛，解铃还须系铃人嘛。国王说好，你讲的有意思，就把公主找来。公主啊，我已经找到一个工匠可以帮你把这个水珠串联起来，但是你先去把你的水珠，你把你最喜欢的那几颗挑出来，我再帮你串。万一我挑的你不喜欢的不行了，你去挑你喜欢的。看你要几颗，你挑出来了，我再帮你把它串成一个项链。我这个公主很高兴的，就跑到水池旁边，看到这个水珠很漂亮，那边红啪啪，她发现到没有一个她喜欢的是可以保留的，一碰就破了，一碰就破了，那就回到国王。就跟国王说：“国王啊，我所喜欢的水泡、热水珠，我都捞不起来啊。”那工匠呢，就出来跟国王、跟公主说：“
你所喜欢的水珠你都得不到了，我又如何帮你把它串联起来啊？妄想，我们假如一直停留在自己的妄想妄念当中，你修行又如何的成就？那你只有认清一个实相，什么实相？如梦幻泡影，此一切虚妄不可爱，放下它，你才不会迷失啊，你才不会迷失啊。所以他这里就谈到了，好，所以呢，以一乘圆顿为教相，就是我们要为成佛这一个信念而来，为成佛这个信念而来，哦，为这样的一个信念呢，那你才能够呢，在这个整个的修道上，哦，你这个整个的修道上啊，而才能够呢，真正的进入到所谓的如来藏的一个觉知啊，觉悟的一个究竟境界哈。所以他这里谈到这个论中呢，有说啊，这个论中有说呢，这个法者怎么样？为所谓的众生心啊，这个众生心呢，要谈的呢是我们的从这个圆觉这两个字里面来谈啊，就是我们真正要谈的这个所谓的真相实相等等，也就是我们谈的一生法界，乃至我们的一心等等，就是以心为体，以我们心为体，这个心就是大方广圆。就是以这个整个的法界，以这样的一个力量方向提，所以我们不要怎样做出，乃至让我们自己在修行上呢，自己找出自己的障碍。我们应该要让我们的心呢，就像大虚空一样，无障碍，哦，无有障碍的去行持，哦，那才能够呢，在整个的一个修道上啊，展现出他的力量哈。好，这是先谈这个经题，那后面的这个解释，我们各位呢自己有空呢再去看后面的这个诠释哈，很多哈，这个我就不多谈。这个有注释呢，各位回去可以看哈。好，我们直接看到经文，看到经文，从如是我闻这里意思，啊。那一般我们在经典里面都有所谓的六成就，有信成就、闻成就、识成就、主成就，还有所谓的处成就跟众成就，就所谓六成就。同样的，这一部经一样还是有这个所谓的六成就。说如是我闻，如是就是信成就，深信佛所说之法真实不虚，信成就。我闻呢，就是我这样的听佛说，这是阿难尊者。我当时哈，就是在经典里面的一个通用上，我们所了解到的，啊，意思就是那一个时候，那一个时间，我们不着于时间上，但是呢，在时间上呢，就是那一个时候。那这在这里呢，我们所了解到这个如是我闻的这个如是这两个字呢，我们很平常都听到，所以现在很多人呢，有一些非佛教的经典呢，他也自己的加上了这个如是我闻，就说哎，这也是真的经典的哈，这个它是有典故的啦哈，要有典故的。这个大概我们知道，佛陀要临入涅槃的时候呢，阿难就在那边哭啊，哭得很伤心。当时的这个佛陀的弟子当中呢，我们才去跟这个世尊，就跟阿难说：“阿难啊，你不能只一直哭啊，你应该去问世尊啊。假如佛陀你入涅槃了，我们以谁为师啊？以何为师啊？”当佛你入涅槃的，我们又以什么为我们的修行法门呢？当佛你入涅槃了，你所讲的话，我们要如何让大众能够信受奉行呢？第四个就是说，假如僧团里面有一些呢会破坏僧团规矩者，就是恶比丘，
就不守规矩者，我们要如何的去对治他？就问了这四个问题。其中第一个呢，就问到：我入涅槃了，以谁为师啊？以戒，以戒以法为师。所以戒就是我们正法久住的根本条件。说为什么要有僧团？没有了僧团，就没有戒法。假如你不护持你的僧团能够和合，你就等同在破坏我们的僧团，破坏正法久住的因缘，是罪过很大。所以五逆罪当中，第一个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佛身血，第五个是什么？破什么？啊？破和合身，就破转法轮身。破和合身就是破坏僧团的共住。是犯命罪呢，对不对？有时候我们在僧团里面，安尼，乾坤道尽，公署灰月离离落落，当然还没有那么严重到犯命罪，但是一不小心的罪过一大，可能就是怎么样犯到命罪，让整个僧团瓦解了。当然，这个僧团不是只有一个寺庙的一个问题，那是整个所谓僧团永远是一个。你受比丘戒，我也受比丘戒，我们的戒都是一样的，没有说你出家较久，你会改，样较减比掉。啊，你多出家，你的戒就多了几条，没有，即为比丘，此戒体通通一样，250条戒通通一样，没有了，没有谁就可以有特权，少了一条，多了一条戒，少了一条戒的问题，没有。所以呢，佛入涅槃以戒为首。所以刚刚一开始跟各位谈佛法的戒跟见是不容许妥协的，只有坚持信受。第二呢，佛入涅槃呢，我们当以何为修行法门啊？四念处啊，修四念处，身受心法，要观身不净，观受是苦，观心无常。观法无我，身受心法，就是每天的用功法门，就是要把四念处牢牢的记住，观身不净。这个观是洞见，真实的了解到此生的不可爱。观身不净，不净就是它不可爱，不可爱就不可执着啊。你看我们一生当中，我们多爱自己啊、哦，爱自己并没有过失啊，但是不能因爱自己而造业，而犯了种种的一个所谓的逆罪乃至重罪，观身不净。这个在《楞严经》里就是这样，阿难尊者跟摩登伽女。我摩登伽女看到阿难尊者就非常的喜欢，哇！这个阿难尊者也看到了摩登伽女，纵然当时是出果的境界，还是没有功夫去降服这个魔咒，还被摩登伽女的妈妈用这个巫术啊，引诱到了这个所谓的这个他家，那就是定力不够。那差一点呢，就犯了过失。那佛陀呢，才紧急的请了文殊菩萨来持了楞严咒，去救度了这个阿难尊者，免于灾难。当时阿难尊者就怎么样，认为自己功夫也不错了，想说佛陀也可以托钵起使，自己想去尝试一下自己的功夫。哪知道一托钵一外出，就碰到了摩登伽女。摩登伽女想尽办法，非得要把阿难怎么样找回来，他也非阿难不嫁就对了。原来是这样，对结对世来，血色以来就是阿难好，那就是情执很强烈啊。啊，佛陀知道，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阿难在最危险的时候，他想到的是谁？他想到是佛啊，救救我啊。我们在最危险的是阿娘喂，阿娘嘛，我都机会的。阿那
但在知道他当时自己呢在陷入困境、陷入危险的时候，但是他的心是清楚的。你只承认你佛的功德深浩，所以才跟佛怎么样感应到，叫佛才请文殊师利菩萨去解围了他的困难啊。念佛的功德，在阿难跟摩登伽女的当下是可以认识得到的。知道有危险，但是怎么心不善动，一直的佛的功德。所以呢，我们知道此生不可爱，你要远离它。观受是苦受，不管是苦受乐受，终究是人嘛苦的。观受是苦，不管你拥有了多少，假如你放不下，你会因为放不下而苦。我常举例爬山做一个故事啊。以前我常常爬山啊，爬山很好，可是到了最高峰，你不过只是一半下山啊，就困难了。当一个人在最高峰、最高位的时候，还可以放得下身段走下山，你很平安的走下来是最好的。你不要被人家用梯子、用滚的滚下来，这太恐了。什么叫拿得起放得下？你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知道你在最高峰的时候，在最为需要的时候，你懂得走下来的。很多人就迷失在掌声之中。我曾经碰过一个参政者啊，当时我在长庚医院住院呢啊，刚刚旁边一个参政者，把底下端椅啊。他跟人家选立委啊，他大概算得算不掉，嘛都爱算的啊，算到呢，规家财产开了了，嘛是要去算。我就问他，那你为什么要这样？他说就不知道哎，反正在台上哦，台下那个掌声哦，就让他很迷，都迷了呢。花了那么多钱，不过就是迷失在那个掌声之中，哇，东西我讲，呀，那种。你就看要中了阮偌济钱，我甲找较一四段来拍波啊，逐工嘛甲你拍波啊，逐工拍波，你逐工捐钱就好啊。伊讲，迄感觉无同啊。哦，人家伫下看咧发动算动算，你讲现在台上那种，你讲就是那个感觉。可是选完之后就苦了，为什么？选完之后就开始爱老虎贼啊。可是他就是在那一个当下跳不过。你看啊，多少的诱惑，自己不自知的就在那个诱惑当下就迷失了。所以啊，甜言蜜语啊，会让我们受伤的更大。啊，这个一匹好马哦，跑在这个松软的泥土上啊，最容易跌倒受伤。一个人迷失在甜言蜜语当中啊，那个受伤。更严重啊！一匹好马，它绝对是在坚硬的土地上跑起来才会怎么样？才会快速，才会安全。假如这个马一跑到这个松软的泥土，头愣愣去照的把二来的宝贝啊嘛。当一个人只不断的只是希望听到好的音声，这个好音声怎样？做了所谓的甜言蜜语，就是甜言蜜语，这咱讲听讲这疼就都管了，绝对是慢性病，温室没话呀，道理都一样的嘛。所以观受是苦，那观心如常，心，我们这个心呢，就心猿意马，变来变去。那观法如果一切法，一切事物，这个法是什么？一切的事物，无我，无我就是空性。无论有情无情，当体即空，无二无别，无二无别啊！所以观法，这个法是一切的事物，包括有情，一切万物当体即空。哪一个法不是因缘和合而有？都是因缘和合的条件而有的，而不是它怎么样？而不是它的自体相。
就是他本来就存在的不一样，没有天底下没有一个是没有一个是本来就存在的，都是因缘和合而有，包括我们的色身，包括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以当体即空，观法无我，这个无我就无有自体相，无我就是空性。所以在《阿含经》里面常会教导我们，苦苦故无常，无常故苦，苦即无我，无常无常故，故就是缘故，所以无常所以是苦的。那了解到苦，我们离苦以后呢，知道无我，无我谁在受苦？会受苦是因为我们执着执取了而感受到苦。假如能够了解到呢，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比较容易修行。关心无常，你要把你那个心啊，那个无常时常在怎样躁动不安的心，把它降服，就是在身团里面好好的用功，为众生做有意义的，那你自然在你的道业、你的福报具足，很多的障碍才会因为你的福报而过关的、啊。那再来就是谈到了这个信，佛陀入涅盘呢，那这个结集的经典呢。佛陀就要阿难出的，就是一个如是我，是他这样听佛说的。他只是背诵，然后怎么样？很多人的一个结集审核确定没问题，就把它传承下来。早期佛陀说啊是口口相传，直到佛入涅盘的有结集经典，大迦叶尊者啊在这个七叶窟结集的经典之后呢，才有文字的记载。所以为了文字的记载呢？才多了一个什么如是我闻，从这个如是我闻当中，说这是从这个是阿难呢，是这样的听佛所说，而不是阿难自己怎么样捏造编造出来的，这是第三个问题，就是我们在经典里面这如是我闻这样的，那最后一个就是碰到二比丘怎么办，莫名。碰到一些人呢，不配合僧团的规矩的啦、最大的处罚就是弄麦盖公园，就莫名啊。要接受他，就是要他愿意改变，你要改变自己，而不是一副的我的是这种个性，你的接受我就好啊，那是错。你要自己改变自己，你才能够被接受你。僧团一定有僧团的他的和合共住的条件，若有二比丘不配合僧团之运作者吧，就莫名处罚他，莫就是莫了，不跟他讲话，那他的处罚是很重的处罚。莫名，那也比如说你犯的是一些极重大罪，那当然就直接贬除了啊。那所谓的莫贬就是哪，他就不断的犯一些恼人的错误过失，也许没有什么重大的严重，但是那恶比丘怎么常常搞破坏的。比如说来来来，我们一起来诵诵经，我们大家一起来诵经来回向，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啊，有的人就讲无聊没忝哦，假扮行人，这个就是恶比丘了。好事他都要跟人家怎么样，被干这堆啊。比如说，哎呀，我们大家来一起来禅修，把此禅修的功德来回向给我们某某长老呢，这个法体安康。没准你赶紧走得啊，我就不爱，就不合合。虽然并没有很严重的过失，可是。他就不配合，有些我们在僧团要做一些善事，他就是做对搞破啊，这种就是莫名啊。比如说我们决议了，我们在僧团当中决议，我们下个月我这个举例啊，我们下个月呢要来去做一个慈善活动，这主持人根本就该团，不然不是该那个你讲做慈善会解脱吗？跟修行有关系吗？他有自己的一长篇大论，这些都是二比丘，
你假如是犯重罪，那就不用说，他直接就赶出去了啦。这种的好像并没有什么重大过失，但是他的态度之间不调整，莫名。这是佛陀讲的，这种处罚就是莫名啊。甚至有些人呢，人家工作都做好了，他在说，这些事上靠了哪里走？那专门找麻烦的啦，让僧团不得安宁啊，这种就是恶比丘。这是在僧团的或多或少都对不起半年啊，该进行嘛？为什么？你也要把它当成是菩萨来考验我们的啦。啊，他自己要改变。既然是菩萨示现的，你应该把自己调整得更好，成为佛才更好啊。不能只听了我是菩萨来跟你客气，没事了，很忙的。应该去做一个调整。所以呢，这所谓的二比丘啊，他呢就是在僧团的一个整个理和合的运作之下，时常呢就是以大众的意见他不配合，他就有自己的主观意见来去跟你 argue， 这是不好的。僧团的决议的事情就是任何人就要配合，你既然僧团决议了，大家就配合，不能怎样我行我素，这样会坏了僧团的运作方式。这是佛陀教导比丘，说了佛啊，你入涅槃了，佛你还在啊，有什么状况佛说了算啊，佛你不在了，各方的意见就来了，怎么办？二比丘，莫名，莫名，莫名。所以这是世尊呢教导我们在僧团里面的一个运作方式。当然啦，在现在的一个民主社会哦，绝大部分我们都会跟多沟通。那我们自己的习气比较重的，就要自己要懂得调整，而不能让自己的那个习气一再的存在。那种修行的那种坚强的道心斗志啊，绝对不能被烦恼给打倒了。烦恼更加强，就不要被烦恼妥协，你就不断的超越自己，就是为法而来的那份心很强。那僧团决议的要做什么，你就是跟着配合啊。除非这个僧团所决议的是什么，是非法。非就是不如法的，比如说什么不如法，好，我们决议了，我们常住没有钱了，那我们准备去菜市场怎么样偷人家的菜，那当然就不如法，这很明显就是不如法，你就可以怎么样不配合。只要僧团决议的事情是如法的，如法的，我们就要配合，叫做什么同事。我们有菩萨有四摄法嘛，四摄法知道吧？哪四摄法？我以后要做个签筒来抽。四摄法，四摄法是什么？谁知道的？宽正师应该知道吧？布施、爱、与利他、同事。你来一个掌声呢！布施、爱与就是罗罗尼，利他又称为利行或者同事。这就是菩萨四摄法，只要僧团决议的事情是这四摄法涵盖在内的，你就不能抵抗。布施，不是包括我们做慈善，包括我们做一些等等的有利于众生的事情。布施，爱语、柔软语、赞叹语，有些人做好事，我们在赞叹他，那个赞叹是适当的、恰当的。柔软，你讲话让柔软，让柔软，你不是甜蜜蜜的那种，让赞叹你柔软，你有一种比较正向、正能量的那种语言。好，那利息能够呢利益一些众生的行为，包括我们自己的威仪，身团我们身众的威仪。比如说出家人，我们该怎么穿衣，该怎么样的一个动作，这都是会利益到他人的威仪啊。所以我们身团身众的威仪，自然就会被高规格的检验了。这是利他。再来就同事，共同完成菩萨的修行的这件事，同事共同完成利益众生的事情。我们都是要去学习，这是菩萨四摄法，一定要去
不断的去完成它。哦，好，这是如是我当中所衍生出来的一些修行上在生同的概念啊，也跟各位来说明啊。意思呢，哦，婆伽婆也就是佛的意思，我们又有些翻的婆伽梵，哦，就是世尊，哦，世尊，哦，也就是佛，佛是大觉者，啊，觉悟者，哦，身心即灭，啊，这个佛陀呢，这个身，我看太多了，哦，婆伽梵，哦，入于呢这个所谓的神通大光明藏，哦，三昧，啊，正受。这是佛陀呢入于这个一般我们的啊佛在哦舍卫国哦奇树及孤独园，那这一部经呢是佛呢那个时候呢佛在哪里呢？佛于神通大光明藏三昧正受，佛是在入大光明定当中为大众说法的，而不是在所谓的舍卫国啦，或者在这个灵鹫山呢，啊，不是，是在大光明三昧正受当中，这个就是在这个定中说法，哦，在定中说法，一切的如来光明，哦，住持，这个住持是任持不变，住持有这样，这个所有这些住持呢，有它的一个特别的意义，就是这个法性，就是我们这个如来藏人嘛。恒常不变，哦，鬼持不变，哦，所以呢，佛陀呢入于大神通，哦，入于大神，这个神通大光明藏，哦，然后呢，一切的如来光明，哦，光眼住持，一切如来光眼，所以我们要称啊。就说的相光菩萨或者光眼菩萨，就是光，这光就是智慧，眼就是庄严，哦，这个佛性的庄严，所以呢，我们只有什么能够呢以清净心相应，所以呢以心传心，法法相传，所以这个在比较我们比较了解的一个公案，就是六祖慧能大师当时要到五祖座下求法的时候，他们的所谓的感应道交，哦，这个以心传心，当时五祖就问了六祖，你来做什么？他说他要来成佛做主。他问他你哪里人呢？葛僚，葛僚就是南方南满嘛，北夷南满嘛，南满就是未开发的一个地方。南满怎么成佛啊？当时的六祖慧能就说：“人有南北，佛性无有南北啊。”哎，这句话让五祖觉得，嗯，这个孺子可教也。但是呢，怎么样？慢性大了点，就是要去磨练他，就把他派去做苦工。去做苦工，这个苦工呢是在磨练他的心智，而磨练他的心智，磨练他对求法的道心的坚强。像我们早期在读佛学院，我们早期读佛学院啊，每天早上要做早晚要做早课啦，早课完了要出坡啊，那出坡完呢要再上课，上课完了怎么样？下午还是早晚，每天都要出坡。工作很多，那有时候呢，活动一来呢，要布置会场，哦，要很多的事情要做。那时候还要怎么样？环境很大，还要割草，背着割草机要打草。那有些人就起烦恼了，就开始呢，有什么要建立的，就开始写了，就写什么？我们是从常住请假来这里读佛学院来读书的，我们不是来工作的，就发了牢骚，写了很多。我们来读书，要我们工作，要我们做什么？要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都让我们没有时间可以用功休息。这个反应就反应上去了。我记得有一次，
这老人家呢，就在大众当中就开始了。我们每天生活都要吃饭，你除了吃饭以后，你什么都不要做，可以吗？肯定就一直吃都不要停。你个老家叫爸的是爸的是假的了嘛？我们吃饭吃饱了有体力之后，是不是要做其他的工作？道理是一样的，你来读书，除了读书以外，每天的生活也不可缺少啊。要做早晚课，要出国住过环境要维持啊，你才这一些工作是为了让我们能够读书求法无障碍啊。你不能说我只要读书，我只要求法，但是我出国作物我都不做，一些劳苦的这个比较辛苦的工作我都不做，不可能嘛。我们说我请你吃饭，好，那你就请他吃饭，你这菜都不要点。大概他会觉得你很小气嘛，请我吃饭就真的只叫一碗白饭给我吃，什么菜都没有点，下次你还再跟他出门吗？大概也不会了吧。虽然语言上说来，我请你吃饭，吃饭绝对是加足的菜嘛。你若不相信，你连看对绝望事情的知影，看让他请你啊，吃到一拎啊。语言上就是说请你吃饭，但是一定还有很多的菜色嘛，道理是一样的。我当时呢，我在老人家那坐下，当时很多人就发牢骚，因为有些是从国外来的啦，就说我们是来读书的，还每天出波那么多，要学这个要学那个，又要搬椅子搬桌子，很多粗重的工作，他就起烦恼。然后就说我们是来读书的呢，不是来工作的呢，又不是年假劳工，因为寺院需要法会，那为了减少一些开销，自然就会请学生帮忙一些工作，减少一些工资嘛。可是他们都没想到，这些工作才能够有一些法会，那法会的有一些收入才能够维持我们平常的运作，法务才能够运转。啊，拢唔知影华家人的大好伫底，拢在里。我是来读册啊，我不爱做这些代志啊。你没有这些工作，你就没有好好的安定的生活，就如何求法呢？所以啊，我们现在学习佛法是真的很好的时候，没有战乱。我在看印顺老法师的著作，看太虚大师的著作，他们说他们一边听和尚讲经，一边耳朵一个耳朵要听和尚开示，一个耳朵要听有没有空袭啊、炸弹啊，都很紧张哎。一讲课没多久就开始就什么散掉了。所以呢，太虚大师曾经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讲了一部剧叫做《药师经》，很特别。他讲《药师经》，竟然都没有碰到防空演习，或者碰到战乱，因为在战乱时期啊。就他讲这部《药师经》的时候，《药师经》基本上就是一部人间净土的经典啊。在讲那部经，大概一个多月，那一个多月竟然都没有这个空袭的事件呢，把那部经讲完，所以。太虚大师对那部《药师经》呢，就特别的有感受到，真的能够消灾延喜啊，真的是这样哈。讲那部《药师经》，竟然都没有所谓的一个战乱了哈，没有空袭的，不是战乱，没有空袭的，很特别。所以我们现在听经文，真的是这样，我当初啊，那老天天去开了个里头独孤哎。哦，为什么都不一样？你不感觉我好不一样吗？当你知道世间无常，当你知道生命就在那呼吸间，你会很珍惜的，你真的会很珍惜的。你会觉得说，我们此因缘条件可以弘法利生，乃至可以听经闻法，都要掌握住它的条件。哦，这样呢，你才能够真正入佛所谓的大光明。哦，所谓的如来藏三昧正受，你的心跟佛的心是一样的，是佛心平等，
无恶无别，你才能够感应到这佛要讲的这部经的内容。所以佛是在定中为一切、一切的所谓的如来光严住持而说法者，就是我们的佛性，我们的佛性、在这样一个条件之下而为我们说法、所以他这里谈到是诸众生啊，清净绝谛，是一切的众生的清净，一切众生的清净绝谛，就是这个绝就是如来，就是我们的如来藏清净绝谛，就是一切众生的清净心。所以这里所谈的呢，是诸众生，清净绝谛，也就是前面谈的呢。佛在于神通大光明藏的三昧正受，跟后面谈的这个众生的清净绝谛是一样的，也就是佛已证悟，我们是怎么样？佛已成佛，我未成佛。但是佛有佛性，我们也有佛性，是佛的佛性已怎么样？已经被显化出来，我们的佛性还没有被显化出来。因此呢，佛呢要把这样的一个功夫来传授教导我们。所以呢，这部经很特别，是佛在定中说法啊、定中说法。那后面呢，才会开始谈到有十二大菩萨如何的去离妄证真的功夫哦，他们在用，他们到底是怎么样的修行哦，远离了烦恼，远离了执着而来的哈、好，我们今天的课程就谈到这里，我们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